会传染的打嗝。大嗝怎么办？试一试，喝杯水。大嗝怎么办？试一试，喝杯水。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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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嗝停不下来。大嗝怎么办？试一试，深呼吸。大嗝怎么办？试一试，深呼吸。呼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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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嗝停不下来。大嗝怎么办？一起来玩游戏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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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嗝停不下来。和啾啾一起玩。当孩子打嗝时，可以通过一些游戏方式缓解他们的焦虑，同时还能止住打嗝哦。宝宝巴士快乐